伊讲吼，我即个85岁的青年，毋知阁有年岁来通好笑无？所以今仔要试看，咱详细甲伊听吼，听郭老师来唱这首《我是男子汉》，谢谢。谢谢你。谢谢你。谢谢。你我能听你出来。我能听你出来，你看。谢谢，不过不错的啦吼。我先85岁写对吧？先35岁写。少年家吼，伊拢讲伊郭小弟弟。